在蓝色方，站稳玉教练先办先选。在蓝色方的 AG 的胜率是69%，在红方的微博的胜率是63%。AG 的话，蓝色方是先搬进，要去换鲁班大师班位。微博的话则是搬了一个苏烈，他搬了大帅这边苏烈。大帅的苏烈在这个赛季的胜率极其恐怖，拿到国服之后登上了赛场，到目前为止苏烈8战8胜。苏烈、鲁大全搬了。AG 是搬了镜和老虎，搬了暖阳的2个英雄，2个野核。北京虎的话，这个赛季的暖阳首宗是9战5胜，然后镜的话，在这个赛季暖阳首宗是4战3胜。那这一把微博这边的话，给暖阳拿英雄应该还是个谭野，有可能是一手凯。大司命的话，暖阳用的不如凯多。那这样的话，和我们就今天赛前聊到的那个内容就不一样了，对吧？就这个赛季2个打野选手，中医的话在野核上的胜率是50%出点头，14把赢了7把，然后暖阳的话他是20把赢了12把的谭野，就是大家的胜率其实是不一样的。是的，还是暖阳的坦克野给到了他一个凯。还有就是对抗强度的问题啊，就是你玩野核没有那么强的对抗强度。因为中艺他玩谭野玩得多，如果暖阳再去玩野核，那么 AG 就可以打微博的野区了。哎，这个就必须得说了，就虽然说就是坦克野这一块，中艺在这个赛季拿了33把，刺客也只拿了14把，但是他在使用谭野的情况之下，他居然打出了打野位最高的分均伤害。因为中艺他是有灵活出装的啊，他不光是阿古朵做输出装，他在玩到大司命的时候，他也是一手红刀。对，红刀引刃。对，而且这一把因为大帅他这里出了一个应付，出了个应付当前排，所以保不准他大司命这把是个红刀。正好微博这边是一手海月，用海月去康的大司命。之前中艺是有用大司命打海月的时候做红刀的，做纯输出装的。是的。这样的话，如果大司命够肥，你海月把他拉进去，他追着你打。对。说不定出来的就是大司命，你海月就留里头。有经济优势的红刀大司命，海月拉大司命的话，只能是一个飞蛾扑火。这个赛季8战8胜的大司命的第9把还是选出来了，然后紧接着在后续的班位上，看到北京微博是搬掉了夏洛特、公孙离和敖隐，2班一诺，1班轩辕，而后续的 AG 则是也是3班射手啊，搬的都是发育路的选手。苍、伽罗、戈亚搬了这3个，搬这3个，尤其是搬伽罗和戈亚，他这里的话射手应该就是一手狄仁杰了。对，正好狄仁杰也不怕海月，然后这个伽罗的话就是让大司命比较难受嘛。对，狄仁杰配合张飞这边打一个推进也厉害。以陛下的名义，狄仁杰已被捕了。然后对抗路上面的话，你说做强就是狂铁啊，那这一把大司命红刀，因为你已经狂铁加张飞了。前排够了。对，如果轩辕是一个切边的话，他可能就是肉刀。是的，我得看微博他对抗路怎么补了。关羽团战的时候去找狄仁杰位置，你还真别说，这把关羽挺好发挥的。对，这把关羽还行。对，不过对线有些困难，这对线期微博双边有点裂。但是大帅。我听说他有一招张飞6连控，带晕眩的张飞6连控，断腿是吧？对，疯狂断腿，就是他自己练出来的，就是小飞棍2技能跳过去，一个晕眩走过去之后，然后一个1技能把人甩回来，或者说是一个晕眩加冰甲甩回来，然后一个大招完了之后，然后再用2技能跳过来之后，再用1技能砸一下，就是打出的是这种苏烈的画面。他之前自己有去在训练营里面去练习，这也是我上次跟李九搭班的时候，李九告诉我的。不知道微博的中野辅能不能撑住他们双边啊？起码首约这一把前10分钟没啥画面，一点画面都没有。对，但狄仁杰不一样啊。对，基本上 AG 就是围着狄仁杰打推进的。沈梦溪加张飞这样的一个组合。但这把如果是小麦拿到了首约的话 ，AG 还是要限制小麦的发育的，因为今天因为今天我们说过了嘛，小麦不管是胜局还是败局，它的分均经济都是超过了730以上的，也就意味着它的发育不会受到什么太大的影响，而且微博会有意的把经济让给他，你让一个首约后期发育起来，你拿他也没什么办法。
而且如果你是输出大司命的话，你可能比较难碰到守约，你自己就被打残了。这把守约肯定是一个中后期的第一经济点，前期的一个经济点的话，就是在凯这边前4分钟这里凯的经济都是要给他做高一点的。他关凯、少思源加海月这阵容肯定是围绕这4个上前区去干架的，是的，要去打团的。然后守约自己前期下路自己玩就看 AG 他这个中轴怎么争了。因为海月的中轴也不弱，海月加少思源，这中轴是很强的。前期对拼消耗的时候，微博的这手中野辅会厉害一些。没错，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双方的 BO5的第2局。本局比赛，蓝色方是成都一商会，红色方是北京微博。我是9儿瓶子，我是9儿黄超。到达战场，请做好准备，全军出击！关羽走中右，想来一刀。没人来，大帅压根就不看啊，就知道前期第一波线拼不过你，干脆就走了，不要了，选择后清，直接来下路跟一诺绑定在一起，给小麦上压力，挡车，把梦溪给叫过来。对，哇，梦溪这波贴脸，自己状态掉的好多啊。少思源这个英雄是在线上得摸别人，你不摸别人的话，你就浪费自己的被动。哎，这2枪效果很好，把大帅打残了。对，哎，一诺这里直接上去凶人，梦溪点了一波，又是一局挡，但没用啊，不让你破红损。对，小麦他2技能虽然狙到人，但是这个一定程度是大帅在用肉身去挡住你的子弹和红损的这条线。对的，就不让你狙到红盾去抢。这一诺，这对线细节太好了，对线细节比微博这边双人组好太多了。第1局比赛我们就看出来了，就每次就看着狄仁杰发现你站位靠前，立马就是一套技能，一套2技能，一套1技能加个强化普攻，就给他上强度了。就上一把我们看到了很多的画面，都是 AG 的杀入双人组，然后在对位上是少打多的状态。从前期的换线在上路打，然后再换到下路来打，都是这样。对的，就2个人追着3个打。梦溪要去中路了，他这个阵容毕竟是前期还是要打中野辅的。但是如果这样的话，下路压力太足了，小麦就没什么发育空间了。因为有个张飞在这里，所以他连用狙去吃这个兵线的尾刀都做不到，因为张飞会过来挡你的枪。梦溪说：“我还是来吧。”不来不行啊，得过来帮他回一点血，把小麦状态抬上来一点，梦溪再走。对，掏个盾。想来张黄牌没中，就试一下，继续贴点。续航有点跟不上一诺这里的消耗，因为他们俩，因为少思源这个英雄，你要续航的话，你就2个人得贴到一块儿。他们这个细节是这样的，大帅是直接贴在梦溪脸上说：“你把伤害打在我身上，你来打我。”然后梦溪的技能交完之后，一诺站位直接往前站，追着小麦就是输出。然后你2个人站一块儿，这狄仁杰的穿透就打双目标。对，就这么对着下路300多的经济优势。哎，长生过来想控赤甲，没控掉，被守约一狙给拿下。守约贴身2技能狂风之息的斩杀线还是高的。小麦跟着蹭了一下野区。看微博的中野辅这波抱着拿线权，拿完线权要往下路去帮一下。3个人全漏了，下路卡了一个兵。这一局是打到了狄仁杰，但是被盾给抵消了。对，补刀术上面插了6刀啊。此景如此。上路关羽本身补刀就比不过黄铁，然后中路的刀都让给了中义的大司命。所以长生在补刀上面就是要落后于听月的。对，大司命吃的会更多一点。大司命这把也是一个红刀输出装的一个路线。这把在拿到狂铁的时候，我们就已经点出来了这一点。这波想拉到了，很果断，有机会造单杀，有机会的，状态已经很残了，只有不到1鲜血，再 A 一下，最终在大招里收掉了什么？是一个小走位，躲了一波张飞的大招，没有喷到。
刚好是4分钟这个节点，清月主动出击，闪现大招带走长生。那么 AAG 这条龙就没法跟微博争了啊。微博又是拿下第一滴血，然后控到第一条龙。不过下路还是没有顶住压力，顶不住。4分钟时间到了，下路防御塔没有保护机制了，就让狄仁杰很顺利的推掉。本来在前期就已经在把守约压制在塔下，很难去补刀了。林教练看这画面也挺头疼的，抗压没顶住啊，扛不住啊。而且一诺他之所以看起来好像他在线上是个张飞，对吧？对，他带了8个夺萃，以至于他在线上一直在 A 双目标，回血回的也多，仿佛他带了一个续航斧一样。这幅细节太强。张飞在过了对线期之后，把加魔抗的抵抗这些换成了冷静之靴，现在开始走盾盾流路线。中黄牌，少素媛大招被逼，奶了一下队友，这波微博要直接往上靠，狂铁就已经走了。对，要强行去破掉对抗路的外塔。目前全场最高经济是中医的大司命。轩冉这个赛季在对抗路的抗压基本上是不会给到对面什么破绽的。是的。这波微博铁了心的要击杀他。对，技能全交了，看能不能走掉。2技能再给个大招，回头再来个1技能又回了一口。不过进到了幻海音乐里应该就难出了。但是这波北京微博交了太多技能了。在回防中路的过程当中，看关羽一个人能不能守得住。如果这一波轩冉倒了，拔掉了微博的中一塔，那这波轩冉走了也是笑着走的。微博去压轩冉，去击杀轩冉，用了太多的时间了。对，用了太多的人力和时间，导致于他们中路完全守不了。你留守一个关羽在中轴，怎么去防大司命加狄仁杰对于你这个一塔的推进啊？太难了，太为难子墨了。AG 在这个资源的置换上面又是再一次赚到了。对，两边的经济是咬在持平的阶段。大帅提前渗透到了微博的红野区，把视野排干净，发现暖阳的位置。暖阳的话，这波要去守一个上塔。AG 对这个红 buff 看看有没有想法，让大帅一直站在红背，就这么看着视野，整体往上转。这波要围着狄仁杰开始推上塔了，然后大帅看个红区视野。因为这把微博它的中轴啊，它不是一个法刺，它不像火舞这种，所以张飞他的血量不会被那么瞬间下去。狄仁杰上路线清完，直接传下，继续吃。经济，中艺第一，一诺第2。这波守约什么意思？想在前点清线，张飞直接喷大招，喷到了，大司命2技能挂上减速，交出闪现，还想跑，赵素媛过来给个大招奶了一口，调整走位，再来个大招推到队友的身边，回头反点张飞，张飞被打到残血，但队友跟过来接了一下，不过这把海月给的大招应该是没有办法再接了。但中艺这个位置还是走不了了，队友没办法再去保他出来。想法是好的，但是太灵活了这个守约。对，而且微博有人在接应，人靠得近，对，都在边上。你张飞跟这手大司命过去，你是控到了，第一波伤害也打进去了，但是如果大司命被拆火了，你靠一个张飞是切不掉他的。听月的海月拆火速度特别快。对。这波把红给控住了，暖阳控到了一诺这个红 buff。对，把红一打，放缓了 AG 的推进速度。对。8分半的这条龙要刷新，沈梦溪一颗雷砸下去，效果不错，守约已经下到了半血以下。这波海月消耗也不错，把狄仁杰血量耗到一半了。但是他这个末世加8夺萃，吸得很快。小麦因为身后是有梦溪的，有少思源，所以回的也很快。最终这条龙被中艺拿到了，2个打野都把整敲了。中艺这波是在龙后放了个往生图过去，然后试了一下。毕竟12级的成绩跟11级的成绩不一样的，伤害还是要差一点。
12级会更高一点。但正常来讲的话啊，如果你是大司命阵容，你会留一个人在靠近红后墙的那个地方。如果看到大司命过来，你留一个空，卡他一下。对，你卡他一下。很多的拼龙其实拼失败也不能说是一个人的责任，很多是团队的责任。所以看到很多教练在复盘龙团的时候，他也不是指着打野一个人说，就是说你这个时候为什么不去把这位置卡住？你拦他一下，你给个空也好呀。除非是那种自己打野被控，就是别人打野被控了，自己打野没抢到。对，那就是打野的问题了。少思源想上去骗技能，骗了张黄牌。听月剑姬消耗了一手一诺，这个红 buff 要保一下，把人赶出去。神梦溪直接给到中艺，哇，这颗雷的伤害耗到小麦了，但是有少素源可以给续航。黄铁上去压位置，把人赶走，没挂到减速。来看关羽，子波找了个很好的位置，这个时候没人管他。有没有人看一下？黄铁过去看了，看到了关羽。关羽位置被压走，那微博就可以去接龙，而且 AG 也第一时间往瑶草退了。这条龙看看要不要拉脱，想要拉脱，要平惩啊！但龙在吼技能，站在原地不动了，那就要平惩了。最后还是终于把龙给平到，因为这波大帅的张飞吼到了暖阳，对，控到了凯，以至于他的成绩都没交出来，对，成绩交不出来，然后直接是被大司命交了个成给拿了啊。原本我感觉两边都想把龙拉脱了，但龙在原地不动了。中路继续压，浅压一下。张飞这时候大招还没好，就狂铁依旧是去盯关羽了。渲染这把的作用，把关羽位置找出来，盯住他就行了。是的。然后其他人就围着狄仁杰打推进。哎，中艺大招开出来，回了一口血，但是还是有点难走，最终被小麦给点死。一个人在下半图带线的过程当中遇到了北京微博3个人，这波听月又上去给了个大招，拽了一手张飞，想要布临战场，把这波团战打起来。对，狂铁加沈梦溪应该是不好接的，张飞喷出了大招，看自己能不能走得掉，一个2技能往上跳，看能拖多久，把晕眩也交了，扛不住，最终被微博给拿下。这把 AG 掉点有点多，两前排张飞不在，狂铁得来正面顶。其实你会发现在上一局比赛和这局比赛，北京微博都有抓到过中艺2次，有啊，上一把的杨撵有过1次，这一把大司命也有过1次，就是抓你带线。对，还有过抓长生。对。听月的海月伤害占比28.7，今天听月状态很顶啊，击杀参与率是100%，2个击杀3个助攻，5个头都跟他有关系。就这么打着打着，已经把守约经济拖起来了。而且这把1血也是听月帮忙拿的。来回看一下这一波，这一波在野区。守约的眼看到了，往生图结束了，他想要去往那个地方走，然后在这个地方放1的时候的那个抬手，刚好就被微博追上来了。主要是他打那个野的时候，跑到了守约的眼位的范围里面，被看见了。如果反那个小野的话，就没有必要再往下靠了，就是往那个野区，往那个西的位置靠了。是的。下路兵线来，微博拔掉 AG 的下路2塔，再转中路的2塔也能拔。这样微博已经破掉了 AG 的几乎所有的外塔，只剩一个上路2塔了，可以再转上去，外塔全破。到这种后期团 ，AG 挺难的。他们射手毕竟是个狄仁杰，对你不是像微博的射手，可是个守约啊。而且这把小麦的经济13分50秒钟来到了1万块。上路的龙兵加暗影之境，海月拉了大司命，进去单挑一波，他是优势，所以他完全不虚，一个辉月还躲掉了大司命的大招，
啊，关羽进来踩一脚，给个兵甲，配合暖阳直接处理到了周易。关羽再顶回来2个人，迪迦就闪现往回退一波，还要回头继续反打。暖阳这个位置是没有能够回去，最终被带走1换1啊。AG 这波是守住了自己的中上的高地。哎，一诺蹲在这里，一招黄牌没中，被反点出了一个复活甲。关羽再来一刀，带走了狄仁杰，将一诺给击杀。那微博有机会打一波和持续掉点，守约拉扯开来，没有被贴身，回头反点站撸，少水源过来给个2定身一波。下路有兵线，可以推下高。还要持续一波吗？关羽状态不是很好了。长生和一诺2个人的复活时间还有20多秒。兵线清完了。对，4压3，海源又给了一个大，再次的把大司命拉进了幻海音乐里进行击杀。这一波兵线再过来，关羽推大招，把2个大肉推走。张飞给大招喷了一波，关羽再顶一下。但这波兵线把兵线给拦住了，关羽再顶，把张飞顶出来，将张飞进行击杀。关羽再给一刀打到了狂铁，狂铁一技能回了一口血，但还是扛不住。这时候暖阳的凯来了，一诺的狄仁杰1个人在家里防守，但是中路的兵线源源不断。这一波线后面还有一波线，关羽再带一刀上去之后，一诺被打到了残血，回手黄牌没有中，兵线进水晶，让我们恭喜北京微博扳回一局，双方打成1比1。微博是第3轮在 S 组第1支断 AG 小局连胜的队伍。是的，断掉了。